县班長給你送到來了，咱一起練武。这一把大刀我送給他，一個是想學武術，再下來就是我和縣村長、縣館長關係特別好。你要知道，我給你做好了，你看好使不好使？今日整的好，刀也打的好，好。因为我做刀的到現在40年了，7、8年高中畢業回來以後，和我父親學大鐵。大鐵這個行當是我們祖傳的，關公刀是我自己創造的，基本都是一個道理。無論給我任何刀的這個樣子啊，我都可以做出來，都可以做好。